原来久咳不愈还有可能是鼻子的问题啊！欢迎收看今日份吴老哥。我的人形闹钟来了，一遍不行叫2遍，2遍不行叫3遍。妈起来了，妈妈。哦哟，梦一走。今天要再带小诺去看一趟医生，因为我这个咳嗽啊，老不好。好了，今天祝你成功。之前都去医院看过2次专家了，肺也没问题，血压也没问题，但就是不好。 Can you speak English? How old are you? To school? Go. Monkey. 医院那条路太堵了，而且很不好停车，所以今天就打车去吧。花姐姐生日快乐越来越平，所有的烦恼说拜拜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没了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太热了，姐妹们，这个夏天我还是第一次穿不是长袖的衣服出门。看看这医院的人真的老多了。对。他就是咳嗽一直不好，来看第3次了。我们一开始先，7月1号发烧，发了2天3天，然后后面就开始咳1周，一直咳到现在。睡觉的时候咳，起来的时候咳得最严重。百日咳是不是要测一个？百日咳啊，百日咳不是很像，百日咳一般是晚上夜间明显啊，症状性的咳嗽啊。这样做的时候，这个鼻子不好的，鼻炎啊，对，可能是鼻子的问题。他这个脓鼻涕大在后门口，这个鼻窦炎。鼻窦炎。他就是个鼻窦炎。鼻窦炎导致咳嗽一直不对，好。鼻涕往后面流啊。胸顺腺便开了也是好的。开口好的啊。鼻窦炎果然还是鼻子的问题，因为之前真的什么检查都做了都好。没事的，勇敢一点。就是这样子。姐妹们，你敢信？只是做个皮试啊，哭得梨花带雨的，说出来都不信吧？这孩子做了几10次的骨谣传，真是越长大越怕针。这以后还要再做3次的骨穿复查，可咋整？开好药了，又喜提一大包药回家。最近不管是病毒还是啥问题哦，都蛮多的，大家记得照顾好小朋友，而且放暑假了吧，注意安全。爸爸叫一下。星星简直就是一个爱笑的小天使，而且他很喜欢跟哥哥玩。我感觉他满眼都是哥哥，满眼都非常崇拜哥哥。这个是今天家里的午饭，我跟你们说，真的很离了个大谱，连端午的粽子都还没有吃完。行，给妈妈来拖，妈妈来拖，来妈妈拖。可以加棉柔巾的拖把，这个真的很方便。给我奖励什么？奖励1万。这什么表情？宁可不要。来喽，我的吻来喽！进来吧。洗了一个头发，今天晚上要直播，姐妹们千万不要忘记这个很重要的事情。做的好好看啊！怎样？然后这一部分其实是昨天拍的，这是我婆婆给诺伊做的玫瑰花南瓜馒头，还有这个饼，这饼巨好吃。